我看那部电影就完全就是真的是看春风而已，而且因为我只有认识春风，而且我们私底下他还说，哎，我编了一个编剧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我在跟你讲个秘密啊，我入围坎城，入围坎城，真的吗？平潭小人，我拼一回。有时路偏，有时送西，家在有吃的兄弟，话我讲心内话。祝福你健康快乐，大家欢喜过。怎么了两位哥怎么了没有，我们刚刚不是彩排的时候说我们要自己介绍自己吗？所以啊，来来来，再次让我们欢迎九一。然后呢，让我们欢迎动力火车。他们说这是他们的演唱会。对 对, 对, 对，谢谢，我们是嘉宾。谢谢两位哥帮我们唱那么多首歌，嘉宾也唱太多歌了吧。对啊，帮我们暖场暖好久。我发现他们三个很搞笑，很好笑。是啊，通常看不出来，看起来好像是那种这个想要做很多事情的人，但是什么意思？他们都很做很多事情，什么意思？做很多事情，比如说你常常讲的，怎么样？他们想要一个城，一个社区，他们就很想要把它改建了。他都在开玩笑了，他说去那边，他不是了，那里要准备。春风说他的工作就是都更了。其实我们在应该不是只有在澎湖的时候第一次认识，因为春风跟我讲过一句话说，其实他我们很早以前就认识了。我读书的时候，不是读书的时候，而且在哪里认识？你们来我们学校表演。我们在你们学校表演。对啊。然后在哪里见到我们？没有，你们问我厕所去哪里走。厕所在哪里？哪里走？我就所以我们在厕所。其实这个真的，这个非常非常奇妙。对，这个一开始就因为上厕所的关系，然后到一起站在舞台上。啊，后来就一起都更这样。对啊，除了都更之外，他还会拍戏啊。我看那部电影就完全就是真的是看春风而已。而且因为我只有认识春风，而且我们私底下他还说，哎，我编了一个编剧，你知道吗？对对对，我在跟你讲个秘密啊，我入围坎城。入围坎城。真的吗？哎，各位抬手一下好不好？真的假的啊？你是开玩笑吧？真的吗？还是每次都在开玩笑？下个月去法国啊？哇，什么？真的吗？真的啦！真的，大声一点，他听不到。哦，就是那个电影吗？不是不是，另外一个还没出，还没出。哇哦！谢谢。